是心理素质啊，身体都好。这，当然这2天累坏了啊，是因为什么呢？这个刚从日本回来嘛，是我有点日渐消瘦啊。上日本了，没少卖力气啊，是啊，带回来了好多日本的特产，还有什么充气的、电动，什么乱七八糟枕头。你以为是什么啊？床垫子，好多呢。什么？哎呦，买了好些个，是杂志啊、音响制品，买了2车。我还不如开着轮船去呢。真是飞机托运都拖不下，没有拉着汽车走。除了人没买回来，剩下全都带回来了。关键钱不够，人家也好这个。再一个家里边也有钱，我呀花钱呐就不在乎，没那么多。对他来说花几十万什么的，小9牛1毛。你瞧，咱别走小折好吗？家里有的是钱，家里多有钱，各位啊！多有钱！我先不，你上他们家看看，你光地下就18层，小别墅。我们这地狱那是别墅啊，有电梯呀，那就是死得快呗。什么刀山层、火海层、油锅层。您行了，我没那么多命。老有钱，有多有钱？多有钱！到他们家打开冰箱，全是钱。拉开帘的一面墙都是钱啊！拉开床单全是娘们儿啊！谁说的？船里都不少钱。那我还去日本干嘛去了？这还货色不一样。嚯！就是有钱，全坐底下了啊！炫富，真的佩服人家。我谢谢您了。我跟人家，当然话又说回来，怎么呢？这么有钱也不是他挣的。哎，是喽。他这个岁数在这儿呢，我毕竟年轻，今年54，能挣多少钱？谁呀？45。对，那也别36，无所谓啊。你看，你二姨不同意了吧？我真是36。啊，他的对他20年前36，我还是56啊。甭说岁数来说。就他这岁数还年轻，对，你说挣多少钱啊？挣不到，是都是他的父亲们。对，您先等会儿，还有建树，父亲别加门呢，加门显阔呀。加门我找哪个去呀？大气嘛，大气也。不是你这就不好了吧？这一下这暴露你的身份了。以前是在宫里当差吗？我胡说八道嘛！那是去过泰国做过手术吗？我上那儿做什么手术？您不是那声音怎么叽撩的呀？你长调门吗？长调门得出人声啊！这一喊，让你自己缺少零件了。这合着我这都不是人声了。对，你明显缺少喉结的存在。我这脖子就靠喉结撑着呢。别那样啊，像人的动静似的。我再掌握一下。刺耳是，对。哎，力量 power， 哎，喜悦，哎，嘴角，哎，调门，都走，1、2、3，我跟您说啊，太难了，我就这样了，就这样了，行吧，我也歇得差不多了。您这真累傻小子来了，来一回，来吧啊，赶紧的，哎，受累啊，你呢还得当一当夯。不是我连搭腔再当夯啊！对呀，咱俩长得毕竟你像夯一点吧。得了，我夯的还能瓷实点。哎，这干嘛呀？拉点夯绳，这胳膊就当夯绳了，多黑！这都是夯绳，这日晒雨淋的。这夯绳怎么还长毛了？这等啊，到时候泡澡去了。来了啊！同志们加把劲儿啊！哎呦啊！竞赛到了高潮啊！哎嘿呦！干什么呀？地上有狗粮啊！可惜是没有啊！怎么这回趴窝了吧？这回哪儿趴窝了？您这给我生生拽下来的呀！不是，砸夯你没有点力气，那叫砸夯吗？我这胳膊是人的呀，这是。人的怎么了？人的怎么了？不是您那这样吧，您别砸夯了，我自己砸吧。自己来，我自己来吧。
行不是，自己砸行也可以。嗯，那是你自己砸行的话，咱们先得有个前提。什么前提？你呢受累啊，我有上句儿，你得接上下句儿来，咱们词儿都是即兴发挥的，那没问题啊，可以吗？我这脑子反应快啊。我也听说你这不错啊，那当然了即兴发挥来个啊，来试试啊。嗯，一座大楼啊，高又高啊，哎，还可以啊一。座大楼高又高，听着啊，一座大楼啊，高又高啊，没有顶子啊，没顶子，大楼没顶子啊，怎么了？那不成烟囱了吗？那你唱出来呀、那是烟囱啊。咱到底盖的是什么呀？也许一会儿把像骂街呀！老爷子您别撒狠儿啊！不在医院上班，那怎么办呢？自己开了个私人诊所，哦，太好了！自己坐台，对，给人家看。您等会儿，您等会儿，您等会儿。怎么叫坐台呢？就有看病有一个台子，分诊台。对啊，有一台子，是。哎，给人看病来啦，您这不是看病啊？干什么？老头儿太不正经了吧？怎么不正经了？不，没有这样的，那叫坐堂。这坐堂给人看病怎么了？那没有这个。你看，一不小心钱还掉了。这都不要紧。不是老不有一个那个单子，你就不得填一单子吗？啊，就拿着单子来了，那意思来先填这单子，好，这单子跟手绢似的。对不对？往这一说，看病啊。哎，没有这个动作。大概区的看病啊，来，进来，怎么？有的那个，你发现男大夫啊，哎呦，脸腾似的红了，女病人矜持，这不好意思啊，男大夫啊，哟，你还可以抠手呢，还。那我不看了，哦，那我走了，不好意思干嘛？想走啊？不是，我不看了，我走吧，上门去。哪儿去？哪儿的小娘子？小走。哎，怎么打你爸爸？我的，您这儿别臭便宜啊！打会儿吗？我歇死你完了！您让我爸爸看看，这是大夫吗？这不老流氓，留住的客人呢？留住还是流氓啊？留住了，要不然这病发现就晚期呀、这就看出来了。好些个病人来一看是男大夫都走了。哦，之前你爸爸都没留，你爱走走，死不死跟我什么关系？嚯，后来一琢磨，这不行啊。救死扶伤说的谁呀？谁呀？你爹呀！越听越像骂街。这不行，得留住，得别走。行了，可以了，啊，行。小娘子，我爸爸真不是浪得虚名啊！别着急，放心，不要害怕，放心，我不是什么好人，不是我不是什么坏人。说清楚了。来，先给你号脉。哎，这对，啊，老中医。来，把衣服脱了。哎，别介，号脉脱什么？考我们诗先是谁呀？谁呀？李白。对，诗圣啊，杜甫。行。诗王谢逊。对，是啊。谢逊。对呀。金毛狮王。哦，拿把刀还是个瞎子，那是。狮王是辛巴。辛巴，对不对？这不动画片《狮子王》吗？狮王。狮王黄飞鸿。你知道的真是太多了。黄飞鸿狮王争霸，怎么他爸让人抢走了？那你怎么不死去呢？怎么又死了？你看，狮王是白居易，甭管这是谁，反正那时候考我们呢，对不对？唐诗考过你们吗？都考过，这不得背吗？对，对不对？什么宋词啊，或者什么那个《出师表》也学这个啊。先帝创业未半，说来就来，中道花光预算。对，这哪儿啊？都学这个，学哪儿去？啊，这还能出得去打得了仗吗？到一半的时候钱就花没了。所以说没创业成吧？不是这样的，不是这样，不是这。不有那个考吗？我木兰辞，什么唧唧复唧唧，木兰当户织，不闻机杼声。惟闻女叹息，问女何所思？问女何所忆？女无所思，女无所忆。昨夜见军帖，可汗大点兵。军书12卷，卷卷有一名。哎呦，堂，好几百句。那时候背这个不容易。
啊，不爱背那个。我那时候认为老师就像蜡烛一样，对呀燃烧了自己，烫伤了别人啊。您那老师跟我们老师都不一样的，胡说八道，逼着我们学习啊，努力是对的，就不爱背这个。但是说实话啊，你别看语文啊，那时候可能差一点儿，那哪儿好啊？咱别的呀有喜欢的功课呀，什么科目？比方说，美术课。啊，就画画。哎，最喜欢的就是画画。用小画笔描绘美好的春天。怎么着也是画一牛筋吗？谁说这是签子？没听说，那时候画画啊，咱也学呀。您学徐悲鸿画虾。对，谁说的？谁说的？你说谁说的？徐悲鸿画马啊，对，徐悲鸿画虾马。然后虾马干嘛呀？他怎么不画谢逊去呢？哦，徐悲鸿画狮王。对，哪儿啊？徐悲鸿画马，齐白石画虾。知道，说对了。徐悲鸿画马，齐白石画虾。哎，李苦禅画鹰，黄胄画驴。没错，都从动物开始画。人家叫临摹，我也临摹呀。您临摹什么呀？我临摹的是蛆。这个画，当时我就给我师傅跪下了。我发誓，我说师傅您放心，我肯定火不了。这孩子缺心眼儿吧？怎么肯定走不了，往哪儿走啊？哎，能站在这里就得感谢我的师傅，对不对？从一无所有到现在负债累累，是我并不什么？要说什么呢？这是不是有房有车？3套房2辆车2个饭店1个酒吧，这些不是靠别人，都是靠我自己一点一滴想象出来的。和尚您天天做梦啊？那都没有关系，不像话。真得感谢我的师傅还有后台的全体师娘。对，没有人家的可以了啊。2句拦您一回，这怎么回事？全体演员说清楚了，对不对？大伙儿给我一个机会，给这么一个开场的机会，一个平台。对了，所以说上台来呢，3言2语啊，就想让观众啊对我们有一个了解、认识。张鹤伦不值一提，没什么名气，老这么说。旁边的这位老师，我觉得还得隆重的介绍一下。不要客气，郎鹤炎郎老师，您老师生于1981年，对，死于一会儿。是这个也别介呀，怎么了？我这命太脆弱了，这不夸你呢吗？死于一会儿。我问你，一会儿时间长还是眨眼时间长？那您那么说，一会儿时间长？对呀，眨眼就是100年呐。一会儿比眨眼时间还长。那可能就是1000年，1000年的狼鹤，10000年的眼。你直接说我是王八就行了。哎，不许美化自己。对。这是美化自己吗？夸您呐，没听出来。生于1981年，哎，今年的73岁高龄。是谁呀？不在坎儿上吗？我38了。对，38智力开发。我这智力不用开发了。38岁了，老话也说了嘛，又有啊，对不对？人过30古来稀呀。这是谁说的老话啊？我姥姥说的话。你姥姥说那叫笑话。啊，人过70古来稀。对喽，您算是稀一半了吧？我怎么老离死不远呢？不是，人说男人啊，过了30嘛，怎么？对不对？就像土埋到脖子了，这么过30土埋脖子了，这不老词儿吗？人家是过70土埋半截儿了。哎，半截儿，半截儿，你看看到哪儿？哎，对不对？哎，这行了，巧妙啊！哪儿就巧妙了？这是往上走的，往上挪的，这都不是。儿子，那个今天就1把伞，来，伞给你，你打伞。爸爸你呢？啊，我打车。什么爸爸呀？这是我打伞，我爸爸打车。搭车吃哇哒。这冲这拼音就好不了，吃乌哇哒还搭车。那个时候你以为像现在呢，随便手机一叫来个滴滴出租车都来了？那怎么？那时候没有搭车。哎呦呵，你这大28。我爸爸还骑28。对了，大28自行车。好家伙，哎，带大梁的那种。废话。哎，看看，儿子，上车。我也上去。啊，让他上车。哎。他在后座坐好了，他爸爸一个大片腿，哎，再瞧他，哎，脑袋栽泥坑里了。废话，那一鞭腿给我踢下去。这叫，哎，你看怎么掉下了？你要不踢呢？这
似的，赶紧吧，蹬他这2条腿蹬住了，往外拔呀。他这是光头啊，你像我打小就没头发呀，那时候显得精神啊。没听说过。光头，你想地是水，又是水又是泥，光头栽着吸住了，他把往外落，后来就听一声，我这脑瓜顶上带一吸盘，哎，拔出来了。哎呦，拔出来之后哇哇的哭啊。哦，那嘴没有吃的泥什么的？没有，就脑袋粘住了。哦，哇哇哭，他爸一看哭，疼他呀。哎，赶紧拿出一个棒棒糖。老头还真知道。哎，来，老师，棒棒糖，这棒棒糖怎么拔出来的？就从后面啊。后边什么位置？这声呢？牛仔裤。牛仔裤怎么这声呢？屁兜啊！屁兜怎么会这声呢？下雨了，带点水印儿。牛仔裤紧身的呀，贴着屁股这块儿，一拔出来。哎，好，拔出来，把棒棒糖打开了，张嘴。哎，这是银枪刺喉啊！哎，他吃起来，哎，不哭了。是有病就不错了。来，坐好了吧？坐好了。别踢。哎，你有几个棒棒糖啊？你这不，这边还有一个呢。哎，可以了啊！来，掏裆式。对，掏裆式，别骗了，骗腿骗不了了。掏裆式起法啊！掏裆式起法，对不对？左手拔好把，右手把大梁，刹车脚点地，下雨算个屁呀！哗哗。我爸爸这姿势还挺难拿的，嗷嗷的蹬起来呀，还挺快呀。对，是好脸就自来拜哟，无论人见人爱呀。7、80岁的老和尚见了也发呆呀。远看是落魄的桥啊，近看是登登的高啊，好意思扶啊平，就在那水中飘啊。母蛤蟆搂住了公蛤蟆的腿呀，公蛤蟆就抱住了母蛤蟆大的腰啊。哎呦，太阳就小偏心儿啊，小六哥哥溜墙根儿啊，大脸儿我好啊比一朵那莲花心儿啊，小六哥哥好比是花蝴蝶啊，飞过来它就绕过去，绕开你的花心儿啊。人数太少了，给他整陶醉了，老多的。确实这是一段小唱啊，《探清水河》是我师傅唱的，偏于北京味儿。对我这个一般有点二人转的腔调在里边啊，尤其二人转注重这个甩腔，甩腔韵味是跟这感觉啊。不是已经上会了？早日开两会了，这个什么，那个工作人员看看那边有什么环节呢？是能不能看看有没有方便的情况下？方便一下。好了吗？谢谢啊，太给面子，谢谢。谢谢，因为实在我喊不过你了。你上来说来，你站起来，我看看是谁。你不站起，今儿我不说了啊！大伙儿鼓掌，让他站起来。我。